海的，全部是亡灵。怎么现在会种油种呢？因为这个亡灵你种，你15个月你要收割嘛，你要就再种嘛，又要等嘛，再收割了。如果你种油种呢，你种一次下去就是25年嘛。但是他们没有想到，他种到油种，你看那个油种，它不能站这的，它全部歪一边，因为它的泥土的关系。那个泥土不能抓住那棵树，给它站得稳稳。就是讲做了，他讲我隔3年都好，4年都好，我不是不要你隔15个月才来收割这样东西。品种啊，108品种，我们分了3类啦，一类就是我们来吃，一类我们做罐头，一类就是种美的，种来放美的，好像那小小的日本花，Henna 48，最大世界上最大的王梨就是沙拉瓦，连这个呢，叫做 Josapine，不是 Josephine 呢 ，Josapine 呢，所以叫说 Johor 沙拉瓦品种。OK， 这样 ，OK。还有每次我们去 Morris 的，你要把它拿掉，如果你不拿掉，它那个王梨就上面小上面大，它就吃掉完了。那个王冠就是这样，你看它那边上面小下面大。明白？一定要拿掉它，如果拿不掉它，这个就不可以拿掉。这个你一拿 ，OK， 这个王梨我种了8个月，它大开花了，它的花美了，它花是白白色的，但它还没真正发的时候，我把中间弄坏它，用手指去弄坏，它生出来就是这样。如果没有弄了，它生出来就是这样了。OK， 如果是讲我们做生意啦，我们做生意，现在我这个卖来拜神，没有人要买。我这里拿去卖就有人嫌，但是我这里如果在外面卖，外面我可以卖到快半钱，那里我可以卖到3块钱。但是如果我真的要做生意来讲啦 ，OK， 我种8个月，我算起了 ，OK， 我华人过年我要用王梨来拜神，OK， 15个月，我退后15个月，我种起8个月，我这个办法，一个是从这个高，但是它只是为什么我们不懂，OK。第2个呢，就是讲我种了，我们讲 slip， 就是讲我们把这个拿出来，我们分4边，我们有4颗，这个来分4边可以种4颗，但是呢，我们收割了过后呢，它小小那边方便可以收那小小的，来，这个塞大个，这个小小的苗，OK， 这个苗，你收割了它就会生这个苗出来，所以。它这个刺很多，这3个就用这个刺，我们都是用这个，但是这个我们种这个也是有到3代而已啊。第1代政府给你，写你肥料，你种了，它生出来了，你收割了，它会生这些东西，你把它拔出来，在前面刚才你们走进来不是有拔到旁边了？那个是第2代，到第3代、第4代就不可以用了。这样那个王梨就变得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。OK， 我们种法我们叫做1、2、3，我们讲一排一排是吧？这边来10，这边到第2颗是1个脚步 ，OK， 真正是1个脚步啦 ，OK， 但是这边是乱的啦，这边到这边是2个脚步，第2排，这边到这边是3个脚步。如果你去巴干那的王梨园，他们种法全部是这样。怎么讲？这个是要推那个车咯，收割的时候放一个篮在后面，割了就丢在前面了。这割了，这样丢进去了。这个明天后天就要这一袋麻婆这一袋的王梨，不跟你是同的，真的 ，guarantee 你不跟你是同。谁？真的。好，等下试看。这个你是刚才是说这个不能用啊？养这个啊？这个什么啊？什么小？太小株了。这个头你没有拿掉它。它上面比较小了，因为它吃那些nutrient 啊，nutrient 全部跑出来这个头，所以你要割掉它上面，现在把它熬掉了，所以它就会长大，它就会长大是这样的。所以它就没有变成没有那个东西去了。3天你不吃它就坏。所以那种是拿来拜神那种有头啊？不是拜神，那个是目前是最甜的，好像那些 hotel 用啊。OK， 这个5英亩来讲啦，不要分，给2个月种一边，然后一个这边。就是2个月每都有收割嘛。如果他们大园里面他们整排1000 hectare，他不可以一次种一点点的，他们全部一起种
种了这个这个王梨一开花了，是不是一开花了？它每个都放那个荷尔蒙的肥料。荷尔蒙的肥料，这么呢3个月过后，这边11个月，那个王梨全部一样晒，它不管它的树大小，它就一样晒。它15个月都是收割是一起过。它不可以讲留一点点。好像我们这边可以收了，那种大的先出，卖了 ，OK 卖了那个big down 哦，再等到 grade B 的 size B 的又再收多一次，连 C 的再收多一次了。他们的收就是一起。里面放荷尔蒙那个，它就不会过这我们这边没有 control 的嘛，我们这边 control 是什么？甜的啦。甜的啦，这里。全部是甜的，它不会各式看看找个一粒啊，像他们。决定但是啊，长到怎么样就可以收割，都是有人来偷的了。对。那种就有人。你我这么去看鸟的 ，OK， 你看吗？提出来了，插很远吗？是不是？这个是开到完了。开了完就可以收割。OK， 我可以看见它的泥土啊，其实软啊。感觉上这边好像，看啊，哇，这样松啊！哇，你别出力，你看。喂， OK， 它可以进到很深的。就是讲起油脂，你要打白令要打到很多，但是这边人起油脂没有打白令的，用了的。所以我们耕田啊，blowing 啊，只是做20 cm， 不可以超过了把下面的你的树长了就不会美的。菜也是可以，菜也是这样。